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Ash 老师。大家还记得 Grace 吗？Grace 是我的姐姐。那今天 Ash 老师也要给小朋友们讲一则故事，故事的名字叫《这不是我的帽子》。在讲故事之前，Ash 老师想在这里提前给大家拜个早年。我们的中国新年马上要来临了，那 Ash 老师在这里祝大家虎年大吉，学业进步。那我们开始讲故事吧。这不是我的帽子，是我刚刚偷来的。我从一条大鱼那儿偷来的。我偷帽子的时候，它在睡觉。它可能睡很久都不会醒。就算它醒了，可能也不会发现帽子不见了。就算它发现帽子不见了，可能也不知道是我拿走的。就算他猜到是我，他也不知道我去哪里了。不过，我可以告诉你我要去哪里。我要去一个水草长得又大又高又密的地方，在那里什么也看不清，没有人会找到我。已经有人看到我啦，不过他说他不会告诉任何人我去哪里了，所以我一点儿也不担心。我知道偷帽子不对，我知道它不属于我，但我就是想留着它，反正它戴也太小了，我戴正合适。看，我到了，这里的水草长得又高又大又密，我就知道我会成功。没有人能找到我。小朋友们有没有看到大鱼紧紧地跟在小鱼的后面进入了水草？那这个时候我们看不见大鱼，也看不见小鱼了，对吧？小鱼和大鱼都在水草里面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看到大鱼的尾巴了吗？它这是要去哪里呢？哦，你看看大鱼的头上戴着一顶小帽子了吗？哦，原来大鱼悄悄地游到水草里，把它的帽子拿回来了。可是小鱼呢？小鱼它究竟知道不知道呢？好了，我们的故事就讲完了。小朋友们听懂了这个故事吗？小朋友们喜不喜欢这个故事呢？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。书中讲到了这条小鱼偷走了一顶帽子，它以为它得逞了，它以为大鱼不知道它偷走了帽子。他以为有人发现了，不会告诉任何人。那 Ash 老师有一个问题，小朋友们呢？小朋友们有没有做过一些以为别人都不知道的事情呢？好，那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Ash 老师以后还会继续给小朋友们讲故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再见。